饭桌上令人讨厌的行为，说话喷饭。你要打人不够位吗？多少打人到死吗？你这个累饭人能不要说话嘛？才兄弟一口的饭，我又不是传那个，你怕看哪样嘛？你还说你饭都没有完了？还有个没事单人拖延到给兄弟，谁也有哪样嘛？你给我等等！你不是敢飞饭吗？还敢不？我错了，我怎么再也不犯了？你身边有这样的人吗？